我们先讲解一下这个夹头是如何更换的，然后如果夹头夹不紧的话是怎么个处理的啊？正常呢，这把笔的话，它用个2、3个月的时候，它这里个夹头需要清洗拆装的。不管做什么行业啊，拆夹头之前呢，可能好拆是很好拆，它可能就等于说这样子。可能就可以把它拆下来了，啊，正常来说呢，它新笔是很好，旧笔的就不好拆了。旧笔的你拆之前呢，我们先打一下这个除锈剂，啊，除锈剂呢，我们可以这样子先打一下，一定要这样子打，不能这样子打，这样子打它轴承会受损，一定要这样子打。啊，就这样子打一下，然后多顶一下，顶完后呢，我们再打一下，再打一下，然后再顶，多顶一会儿呢，然后呢，我们呢就是针一定要插一把在里面，否则你夹头拆会很容易报废掉。然后呢，我们再这样子，再把这个扣子点入这个点，拆下来啊，拆下来了。如果新笔的话，它正常这里可以拆下来；如果是旧笔的话，它可能会把这个东西全带动出来，全部带动出来，啊，一下子全部这样拆下来。拆下来，然后我们把这个主轴啊。主轴拿出来，那正常这里配了一套钥匙，就开始起作用了。这套钥匙就这样子插进来，就可以拆下来。然后清洗的这里面还有一个弹簧，记住了，这里面一个弹簧，弹簧呢一定要想办法抠出来，这里有个弹簧，一定要想办法抠出来，啊，抠出来完后呢，这表面的这个脏东西啊全部清洗一遍，然后呢再给它装回去，那如果这里面这个弹簧下不来的话啊，正常的情况下，你要找一个像钉头一样啊，这个铁钉一样钉头。然后呢，为什么要找这个钉头呢？因为它弹簧这里面有漩涡，你这个钉头呢，一般这个头部要试的这个头部啊，然后从这里放进来，扣住它，然后呢，正常情况下呢就是这样子。可以把它敲出来，可以把它敲出来，可以把钉头敲出来啊，敲出来完后呢，这里清洗一下就好了。然后还有一个办法呢，很难敲的办法呢，那就是要用上我们这个铁套啊，铁套这样，这个轴承一定要是坏的，如果是好的你就很不划算。然后这个油这样子打下去的情况下呢，这里一个地方是平的，往这里穿呢，拼命的敲完后呢，它里面的那个弹簧啊会动的时候呢，你就会很容易就把它敲下来，这个是迫不得已的情况下啊，不然的话如果你能敲得出来，你尽量不要敲，因为会把这个零件给敲坏掉啊，后来也把轴承给敲坏掉。所以说拆这个东西呢，都是比较那个有技巧的啊，这样子拆啊。然后呢，讲到夹头如果拆不出来的情况下，夹头卡住在那里的情况下，那就要用到尖嘴钳了。尖嘴钳呢，我们先钳在这里啊，买个尖嘴钳，这里有个缝隙，钳在这里。然后呢，
轻轻的用力掰，然后它就可以把它掰出来。如果这个拆也拆不出来那还教你一个办法，也照样去找一个这种4的这个工具一般工具都有4的薄片，从这样的穿下去从这样的穿下去，然后呢对准在这里，然后拿个4的这个工具往这里面敲，也是一样的敲，这样敲了就会掉出来。为什么要这样子敲呢？正常的情况下，你这样子敲的情况下它这里会保护夹头，这个地方会保护这个夹头这个壁，所以说你怎么敲，它这个夹头都不会被你敲坏。如果你没有这个薄的，你直接敲，你这个夹头可能就被你敲坏掉，这个夹头就报废了。所以说一般拆解这前端的，清洗这前端的这个夹头都有这几个注意的地方。清洗完后我们装回去，就是这样子装。用力按一下，用力按一下，然后按进去完后，你就用那钥匙。